朋友们看有没有食欲？嗯，我们的手把肉熟了。嗯、看，我们这个手把肉煮的正好，这样吃的话有劲道。嗯，食欲上来了哥，吃手把肉，谁的食欲也憋不住啊？嗯 <laughs> <对>，我都饿坏了哥，坏不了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嗯。 这是酥鸡骨，嗯，这个是大腊板，嗯，最后一块羊排，快拿上桌，嗯，来,来内蒙必吃到一道美食手扒肉，嗯，快开始吃吧，好，嗯。 骨头都是香的，嗯。啊。嗯。哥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。 那不挺好？喝。嗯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嗯，你多吃点小鱼子。嗯。手把肉沾点韭菜花辣酱，味道翻倍呀。嗯。朋友们，看有没有食欲？ 这味道可美滋了嗯，嗯，我也蘸着吃，我爱吃韭菜花，多来点哎呀，嗯，哥，这味道嘎嘣脆，我道嗯，哥，我去盛点汤，羊汤好喝，嗯，吃手玩我必须带点汤啊，我就好这口，没办法。 弟弟，羊汤味道怎么样？这味道真是一望无际啊，那不挺好吗直接顺着舌头进去了。